哥哥，我很早之前就喜欢你了，可我现在才发现，我已经这么喜欢你了。他就在那儿，他是活的，我打不过他。这么多年，他总跳出来提醒我，我疼。哥哥，我没法假装看不见他。金光瑶沉默地听着他在自己耳边语无伦次。莫玄羽急急地说着，所以我想让你也看见他，我想让你知道我喜欢你，只是喜欢你。金光瑶悠悠地道，可你有没有想过别人会怎么看我呢？莫玄羽抱着他想了想，那我以后不缠着你，也不碰你，我们再也不提这件事了。我什么都不要，我们还和以前一样。说到以前，莫玄羽嘴里泛起那碗米酒汤圆的味道，眼泪一下子沁了出来。哥哥，我知道错了，你能不能还像以前一样对我好？金光瑶默默了半晌，轻声道，傻孩子，晚了。是。莫玄羽还没反应过来，就猛然被金光瑶大力的推开，他一个趔趄，勉强站稳，然后听见金光瑶用震怒的声音吼道，玄羽，你别再胡闹了，我是你哥哥，难道真的要我动手揍你一顿，你才能不胡思乱想吗？莫玄羽张着嘴还未发声，厅中的灯火忽然亮起，他抬手挡住眼，隐约看到有好几个人涌了进来。他渐渐睁开眼，看到了秦素牵着10岁的精灵，身后还站着聂怀桑、苏舍，以及几个穿着金星雪浪袍的弟子门生。玄羽，你……秦素一脸惊惧地看着莫玄羽，苏舍半隐在几人之间，冷漠地看着他。聂怀桑持着扇子的手僵住了。玄羽公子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精灵一张小脸气鼓鼓的，伸手指着莫玄羽嚷道，原来你真的是个死断袖。我不是。莫玄羽脱口而出的反驳。站在精灵旁边的一名弟子道，还说你不是，我们都看到了，就是你，纠缠宗主，不知羞耻。莫玄羽一时间有点懵，他回过头看了看金光瑶，发现他正一脸不可思议地看着自己，左肩的衣袍被扯得松垮褶皱，不像样子。金光瑶满脸悲戚，痛心地对他说，玄羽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怎么会这样？秦素捂住嘴，不可思议的道，玄羽，你一向听话懂事，前些日子的谣传我不是不知道，可我都念在你秉性不坏，一直未曾轻信，可没想到你果真……稚气的精灵心中充满了正义感，怒道，死断袖，你居然敢欺负我小叔叔！我……阿玲，秦素把他拉到身后，你先回去，不要乱说。然后吩咐身边小厮把精灵带回去。精灵被拉走时，眼睛却一直瞪着莫玄羽。莫玄羽没来得及流出的泪水在眼眶里渐渐干涸，他像块木头一样杵在原地，仿佛被天雷贯体，一点声音都发不出。聂怀桑焦虑地合上扇子，三哥你无事吧？金光瑶扯出一个干巴巴的微笑，摇了摇头，整整衣领，走到秦素身边说道，阿素，玄羽或许只是一时糊涂，宗主您就别再护着他了。一位弟子忍不住了，好几天前就有人撞见他缠着您了，哪里是一时糊涂，分明是处心积虑，图谋不轨。没错，今日还趁您离席，在此处围堵，简直恬不知耻。宗主，您不能再心软了，立刻把他关押起来吧。对，这等狂徒应当家法伺候。人群中的苏舍和聂怀桑都不说话，不知各自在想些什么。莫玄羽周围站了一圈的人，讨伐声此起彼伏，他也不辩解，只是怔怔地看着金光瑶，心中一向嚣张惯了的小兽史无前例地恐慌起来，耷拉着尾巴，躲无可躲，避无可避，在他胸膛里缩成一团，无助地哀嚎着。这声音回荡在雕梁画栋的偏殿内，打在凉冰冰的柱子上，金光瑶自然是听不到的。莫玄羽被丢进一个偏僻寒冷的破屋子里，没有炭盆，满地灰尘，陈设老旧，床铺上摊着腐掉的被褥，空荡荡的蜘蛛网上一只蜘蛛也无。据说敛方尊念及多年手足之情，才没有把他关进牢房。莫玄羽抱着膝盖缩在墙角，身上还穿着金星雪浪袍。此时此刻，这高贵的家纹却无法给他带来半点福泽。远处的歌舞丝竹之声渐渐止息了。嫂子的生日宴应该结束了吧？方才发生的一切就像幻觉一般，
他不知道自己此刻该想些什么。金光瑶做的这一切，他都看不明白。难道自己真的是断袖吗？断袖很可怕吗？为什么要被所有人唾弃？莫玄宇忽然发现自己好像真的什么都不懂，他只是呆呆地等着，也不清楚自己在等什么，感觉脑袋重得很，坠得发晕，但里面却是空空的，呼啸着屋外的寒风。心里的那只小兽出奇的安分，此刻他奄奄一息地躺着，就像被人拔掉了爪子，敲碎了獠牙，发出痛苦的呜噜声。莫玄宇捂着隐隐作痛的胸口，似乎是在抚摸他。那个莫玄宇在里面，怎么一点动静都没有？家主不是一早就吩咐过，玄宇公子是金家的人，不许再叫本姓了吗？哼，做出那种龌龊事来，他还知道自己姓金？门外有来来往往的脚步声和议论声，再厚的积雪都吸收不了。莫玄宇恍惚间感觉很亲切，仿佛回到了14岁之前，回到了莫家庄，回到了每天为了避开议论声只能躲在屋顶的日子。真熟悉啊，这种灰蒙蒙的感觉。宗主怎么说，还没发落吗？哎，宗主心善，总想着这是自己亲弟弟，狠不下心来。已经有好几拨人去劝他了，劝他干脆把莫玄宇赶下金陵台去。还把他当亲弟弟呢，就是个小白眼狼。他刚来那会儿多不招人待见，自己心里没数吗？宗主辛辛苦苦把他养这么大，在咱们家吃了这么多年白饭也就罢了，居然对自己亲哥哥图谋不轨，真让人恶心的紧。乡野出生的下贱坯子，养不熟的。宗主也太仁慈了，自己受了那么大的委屈，还顾念着手足之情。我猜啊，今天是夫人生日，宗主也不想弄得太难看，兴许明日就有决断了。那就好，我早就看莫玄宇不顺眼了，瞧他那废物德行。议论声忽远忽近，有男有女，莫玄宇静静地听着。从前他总是捂住耳朵，不去听这些不喜欢的声音，而现在他莫名想仔细听听看，大家到底会说些什么。我喜欢上一个人，他们为什么这么生气？想不明白，是我太傻了吗？屋外的灯火渐次熄灭，夜深了，莫玄宇一点睡意都没有。忽然门被打开，有人迈了进来，带着冬夜的寒气和脚底的雪花。莫玄宇扶着墙坐起来，哑着嗓子唤道：哥哥。金光瑶披着一件黑色的斗篷，摘掉兜帽，面容冷漠地看着他。门外下起了小雪，莫玄宇坐在地上，抬头望着金光瑶明月般的脸，他看着他的神明，迷茫而虔诚，像等待审判的信徒。听到不少东西吧？莫玄宇点头。知道什么叫众口铄金，人言可畏了吗？莫玄宇看着哥哥，此刻的他像个陌生人，冷冰冰地立在自己面前。就连当年睥睨众生的夷陵老祖都难逃此劫。金光瑶缓缓道：为世人所不容，自己再问心无愧，又有何用呢？他看着颓唐的莫玄宇，轻蔑地笑道：什么都不懂，就敢说你不在乎？莫玄宇低下头：我知道错了，我给哥哥添麻烦了。金光瑶沉默了一会儿，在他面前蹲下来，轻轻地握起他的手。傻孩子，他冷冷地道：你若早些考虑到这一点，该多好。莫玄宇看着金光瑶的脸，一半隐在阴影里，一半被窗外透进来的雪光照得惨白，眉间的朱砂好似渗着血，从他的眼睛里找不出一丝一毫的暖意。莫玄宇被金光瑶手心的温度冻得发抖，他害怕了。当神明不再微笑的时候，他感到了彻骨的恐惧。莫玄宇低声问道：哥哥，你会把我赶走吗？金光瑶想了想，嘴角一扬：不会。莫玄宇刚想松一口气，金光瑶的声音再次响起：我要的是我对你仁至义尽，可你自己不领情，明白吗？莫玄宇眨眨眼。金光瑶叹了口气，和他面对面坐下来，神情认真，像一个很有职业素养的刽子手，打算对即将受刑的死刑犯解释，一会儿要用什么样的手法弄死他。金光瑶问道：玄宇啊，今年是你在金陵台的第几年了？莫玄宇道：第10年。已经这么久了啊。金光瑶感慨了一下：这么多年来，哥哥对你好吗？莫玄宇愣了一下，看着这张再熟悉不过的脸，点了点头。你我是同病相怜之人，
都是金光善造下的孽债，从小被抛弃，遭人白眼，受人欺凌，所以我心里一直是很疼你的。金光瑶无比真诚的道：我们之间本该相互扶持，共同进退，一起闯出点名堂来。可是你自己想想看，这么多年了，你帮哥哥做过什么？莫玄羽被问住了。他给哥哥堆过雪人，给哥哥送过点心，还每天逗他笑。可是他的直觉告诉他，这些都不是哥哥想听的。